欢迎大家来到地球玩家魔法手册，我是疗愈师月月。在这个频道我们会一起探讨地球的游戏规则跟这整个宇宙的能量法则。当你能够越升级你的意识，你就可以在这个空间里面不单单是一个 NPC， 而是一个超级玩家。我们在每个礼拜五晚上8点都会上新片，欢迎跟我们一起在这里相聚共振。那我们今天要聊的主题，今天上片的时候会是新年2026年的第2个礼拜嘛，然后呢在第2个礼拜我也想要为大家揭开到底在2026年的这一个能量年份里面会经历些什么。那大家只要能够明白这个年它想要带给我们的一些启发启示，跟一些当你能够越了解到底你所生在的这颗地球里面其实有背后哪一些更深层能量在运作，其实你就可以在这个地方玩得算上手。就很像是我当初为什么想要设立这个频道一样，当我们越能够知道我们在的这个空间维度世界观宇宙观到底蕴含着什么样子的规则内容，其实你就可以更好的知道我要把我自己放在哪个位置，然后融入在这一个环境当中。因为其实人他就是一个集体意识环境的产物，所以我们一定是被受着这些更庞大的力量给互相牵引着。那当我们从自己的视角抽离，然后来到个更高维度的意识的话，你就可以知道可想而知你可以在今年2026年有一个很棒的启动，对吧？你们觉得2025年过得如何呢？各位过得生不如死啊是，我觉得2025年对大家来讲应该都是一个很需要喘息，你看似好像经历了一些事情，然后稍微喘口气之后又有新的东西在帮你往前推进，可是那个推进不单单是坏的，而是你会发现你的时间轴变得很快，就可能不是什么大事发生，就连小事也有一堆在等着你。比如说今天做完这件事情，隔天又要再做这件事情，好像每一天都有一个新的任务在等着你，你不会有一个真正可以好好空白的时刻，因为每当你空白的时候，你又明白些什么了。然后当你明白些什么的时候，你的高灵就会瞬间帮你校准你明白后的那个版本来到你面前，让你去实验你的明白是不是真的。2025年真的就是一个如此之快速的一年，你们各自如果用1到10分去为今年的你去整体我们设定一个标准，就是你觉得你的成长幅度相较过去几年1到10分，今年你的成长大概相比过去成长了的那种指数，你觉得有来到哪一个强度？1到10分8分哦，你有8分耶、那你呢？高大概6、7分哦。你们俩刚刚这个生不如死的才6、7分而已我觉得我有到10分耶10分冲击那为什么会是8分跟6、7分？你觉得你最大的体悟是什么？最大的体悟我觉得好像还是离职就是淘汰。对，但你在上一份工作多久了？3年。3年。对，然后那份工作也让你生不如死，是不是？对，生不如死。虽然说大家都觉得我的工作还不错，就是福利啊各个方面都很好，对。然后他们看到我离职的时候也觉得蛮惊讶的，会觉得那不是一个正常人会做的选择。对，就想那么好的工作要好好把握啊。我不要对，我不要爸妈最喜欢讲这种话了对啊，那你现在来到现在这个工作，你觉得最大的差别是什么？就是好像可以比较顺着自己的心吧。我现在在老板拷问对啊，这样对吗？不能说什么坏话不能说什么我能说什么对啊，因为虽然你离开这份工作很意外，可是很意外的迎接了现在这个工作啊。对，就是自从好像离职之后，就是发生了很多从来没有想过的事情。对，你看你又去了尼泊尔。对，就是做了好多事情就是离职之后做了好多事情，都是之前没有想过的。那到现在你会如何为这一个即将要结束的年份做一个结尾？你觉得今年的结尾放上3个形容词会是什么形容词？3个形容词对啊。好难但我会说我做得很棒。 OK， 你做得很棒。我觉得听众也可以回答这个问题，因为大家看到的时候其实已经是2026年了嘛，那距离2025年也是不到半个月的时间。我觉得可以好好的去花一点时间回顾去年的我们共同
带了什么样子的东西来到2026年？你觉得你做得很棒，也有可能是你觉得你好像突破了自己从来没突破的事情，所以多了一份勇气在你自己身上，又有可能是你多了很强一部分的觉知，那份觉知是原来我可以做出不一样的选择，但是忠于自己只会越来越好的新的意识等等的。我觉得这都会是大家可以好好花一点时间去看看去年的你走到此刻你有多么的棒，跟你往前走去哪里。那想想呢？真的是痛并快乐着为什么？就也是有痛苦，可是也是有开心的东西啊。那你做的最大的突破是什么？突破应该是就是工作中间停下来了。对，你们两个都是离职后然后来到苗苗因为从出来工作之后，就是中间都完全没有断过，就这样一路一路这样做了快20年这样。你在好事多做了20年？没有，我在好事多做9年半，快10年。但就是从来没有给自己留职停，因为就是对啊，因为前面的工作也是你做完，然后接着马上就下一份工作这样。就是中间都没有停下来。然后你20年后，你终于给自己停下来的时间了。那怎么样？就是很慌张。不是应该很爽吗？可是我觉得20年的惯性突然断掉，不会是突然很慌张因为你不知道你要干嘛，而且你也解脱了感觉吗？你会不知道你接下来要干嘛。因为你就是会不知道你的下一份工作可能会在哪。然后你的钱怎么办？这是我相信很多人都会遇到的状态。可是的确2025年的能量就是这样。为什么呢？我来先回顾一下，到底在2025年的这整个地球能量，大家集体发生了什么样子的东西哦？你会发现这2年有很多人，他们有一个最大的共通性是身份上的瓦解，尤其是集体意识的瓦解。也就是说，我们过往可能对于成功的定义是我应该要成为什么样子，对不对？我是谁这件事情是在今年大家大量的在问自己的一个很深层的问题。那个我是谁可能是透由别人的投射。你看2025年又是大量自媒体又兴起的一年，所以很多不同形形色色的人突然出现在了我们的眼前，透过手机，所以你会透过这个镜像反应开始去知道这样子的人他的生活我喜欢吗？这样子的人他的表达方式，他的个性，他表达自己的方法跟内在的动机是也符合我的吗？等等的这些，我们会有大量的镜像投射的事件在我们面前，所以我们第一件事情就会一直在思考，那我到底是谁？我喜欢什么？我到底想要成为什么样的人？你看2025年你们会发现有很多自媒体兴起的，大部分都在讲说我要如何怎么样就能够过上自己理想的生活，然后或者是大量的人可能都开始创业，这些你们都有感受到，对不对？那这个东西呢，它其实跟2024年开启的九子离火运也有很多的关联，但我今天不会谈这个。我大概在前年的时候有特地开一个线上工作坊，在花了2个小时探讨什么是九子离火运。但简单来讲，我们就可以知道的事情是在为什么这几年有大量的人突然的觉醒来，其实醒来它就是一个我开始去意识到也许我不是我的一个状态。可是这过程当中你会有一个价值观开始崩塌的一个过程，而且关系也会开始有一些很多的变化，跟家人的关系，跟友谊的关系，跟另外一半的关系都是。那这些重重的东西会向你袭来，因为当你开始，你可以去想我以前的我可能是觉得我要成为一个拿到毕业证书，或者是说找一份好工作，然后又或者是至少在家族里面我的月薪要超过多少，我就可以有底气的说出我是谁这件事情。好像我是谁他必须得要透过外在的条件去附加才能够有足够的底气。但是呢在今年呢你会发现那些外在条件已经没有办法真正支撑你的信念了。你会想要开始往内探索说，没有，我哪怕现在月薪只有3万，可是我在做的事情是我真心喜欢的，
我花了大量的时间去感受、去思考、去觉察，对，我做这件事情是我真心喜欢的，钱至于我而言的意义是什么。可是要明白这件事情之前，你肯定是要经历很多东西，比如说窒息。你看我在工作上的窒息，不得不让我去思考，也许这份工作有很好的福利，有很好的同事关系，交通什么又很方便，好像外在条件一切完美的时候，可是我这里不快乐，而那个不快乐已经没有办法去忽略掉的时候，通常都是来自于很深层的情绪释放跟恐惧跟压抑跟不舒服。很多人为什么会觉得2025是一个痛并快乐着的一年，就是因为就是这些痛让你不得不去面对自己，可是真正面对自己的时候又发现没有想象中差嘛，好像挺好的耶，好像那一些恐惧都是自己想象的耶。所以2025年真的是一个面对自己内在创造出来恐惧的一年。所以呢，我会用一句话去总结2025年我们所在经历的事情，就是我终于看见了真相，我终于看见我自己要什么，我终于明白我那一些不舒服的源头是哪里了，我终于清楚的知道下一个地方也许往哪个方向走才叫做真正的忠于自己。OK， 可是你觉得看见自己够吗？你看我看见了自己，那看见了，只有看见而已，只有看见，没错。2026年就是要来做超越看见自己的事情了。那你们觉得看见自己下一步是什么？就在行动了。没错没错，你看见了不代表你就能够活得很好，就有点像是说我看见了原来我就是不擅长数学，我明白了，然后呢但是你不跑你不跑，你下一个科系去给我选有关于数学物理的科系，那还是没有用，对不对？所以呢2026年呢就会开始有很多的变动，让你真正做出忠于自己的选择。所以2025年是一个让大家看见自己然后醒来的一年，可是2026年是醒来之后，那我要如何透有行动活出那一个我真正想活出的样子。就像是显化一样，显化是你有一个愿景，可是你要透过大量的信念的改变、意识形态的改变、行动上的改变同步进行，你那个所出现的愿景才会真的落实发生嘛。那2026年就是一个落地年。OK， 好，那所以呢，我会一层一层的讲2026年呢，我们每一个人觉醒之后要怎么把它实作在我们的现实当中。我觉得可以先让大家去思考几个问题。第一个问题是，你在2025年明白真正的你是谁之后，那要很实际的了。那一些你想成为的样子，第一个要如何带给你收入，很重要。不好意思各位，觉醒还是要生活的不是冥想就有钱。 No， 你怎么工作怎么赚钱，你要如何在这个过程当中如何建立健康的人际关系，因为我们人是群体动物。大家要知道，在新的一年宇宙在运行的方式绝对都是共好跟共生为这个原则。共好共生有点像什么，以前可能是好哪里有钱赚我都不要跟大家讲，因为我就可以独吞这个赚钱的利基市场，对不对？可是现在你会发现分享才是一个在宇宙层上面最庞大的力量。当你一个人好不够，而是大家一起好的时候，这个集体意识就会促成一个更庞大的力量。所以也许你一个人可以赚100万，可是你分享给10个人的时候，也许你一个人就可以赚到1000万，因为这10个人可以共同创造1亿的价值，就是这个概念。所以呢，下一个阶段在2026年如何建立你的人际关系也超级重要。但那个建立的人际关系并不是基于可能政治手腕的建立，而是我真的也想要把这个东西共好，我们无私的去看看我们是否可以将这件事情变得无限大的这个建立关系的模式。那要对，没错，利他的心。可是要如何让自己从很利己到利他，我们又要经历很长一段时间的考验了。所以2026年也是一个人际关系大考验的一个很重要的磨练场，我会这样子讲。最重要的事情是，当你建立了这些东西，物质界的结构都建立起来之后，你建立的目的不是为了要让自己赚很多钱，也不是为了要让自己的生活条件可以相当的优渥，更多的事情是成为一个有影响力的人。因为我们不得不去承认，一个有影响力的人在这个物质条件现实世界里面，你其实需要大量的资源、机会、人脉，甚至是金钱的。那当你这些东西都有的时候，影响力它就会很有底气的被发生，对吧？就像是为什么马斯克他可以去火星，也是因为他有足够的金钱才能够去成就那一些很多人想成就但是没钱可以完成的愿望啊。
对吧？先不论这个概念出来之后现在的进度如何，的确很多东西它就是需要透过一定的物质条件基础去推进的。所以2026年它是一个不外乎就是围绕在这一些结构里面去运作它背后的能量。 OK， 所以钱有钱的能量，人际关系有人际关系的能量，然后你想要创造的影响力也都有它的能量。冥想在今年已经不够了，冥想是一个回归内心安定的一个状态，对不对？可是你安定之后你要起身做事情，所以安定已经不再是我们是否真的有走入所谓高维状态的指标，完全不是，而是真的可以把高维状态的自己活出这个世界，才会是2022年会推进一个蛮大一部分的。那为什么呢？我先说能量层会有哪一些机制开始运作。所以2026年的开始，我们第一件事情会遇到一个最大的反应，就是宇宙会开始回收那些逃避型灵性的人了。来，什么是逃避型灵性？你说我们上次讲那个灵性逃避的人，也就是说呢，一直说顺流但不行动的人。你知道有些人的顺流是怎么样吗？躺平，两手一摊，宇宙会给我所有最好的，但是他不出门。好，这种就是两手一摊的，嘴巴可能会想要说顺流，但是实际行动上也并没有去创造任何可以让你顺流的事件的这种。 OK， 然后第二种呢是常常在讲光与爱，这句话讲给我自己听的常常在讲光与爱，但是没有设定足够的界限。你看我2025就要清理这件事情，好险好险，该清的还是有清啦痛死了2026更惨所以我要跟大家说，我也是人类，我还是有很多，我觉得灵性这件事情并不是，包括我在列点这些都不是说你一定要从0然后马上跳到100分这么的完整，这么的完美，你才是一个不被宇宙淘汰的人。没有，就连我自己也是，我在每个阶段对于光与爱的理解都不同，对于界限的理解都不同。正因为我的意识形态还没有到那里，所以我这个容器它只能扩张到那个样子。可是时间一到了，宇宙就会把你的容器再次打开。所以2025年大家经历了这么多事情，都是在扩张你的容器，不是说你不够爱自己，不是说你是一个没有界限的人。我也是一个爱自己跟有界限的人，可是也许爱自己界限它可能有10个 level， 我过去学的 level 就是 level 3，然后我又学到 level 5了，然后在新的一年我开始对这件事有觉知了。我觉得有觉知就不会是逃避。只是这段话是要讲给那一些可能有逃避潜在因子状态有没有发生在你身上呢？我们都可以好好去思考一下。 OK， 那第三件事情呢，就是一直在疗愈自己的童年，疗愈自己的原生家庭，疗愈自己的内在小孩，但还没有真正为你自己未来人生负责的人，就是想要在回忆在过去的感觉。没错，有点像是说你们已经做得很棒了，你开始能够明白过去的发生是如何成就现在的你，是如何让你成为现在的模样。可是很多人会沉浸在这个状态里面，无限的疗愈，但是没有为自己展开新的人生。有点像是我在这件事情有一个创伤，可是在这个创伤之下，其实也会让蛮多很正常的状态会让你不敢往前，因为你怕往前了，你会不会又受伤了？对，又受伤了这件事情，然后会为自己负责任这件事情就会有一点就是对，然后甚至是有点避重就轻，就是表面上我看起来很有目标，我很为自己负责任，我一直在精进自己，然后我赚钱的目的都是为了我的家人，我的人生，然后我的孩子。可是今天真的要去处理自己内在很深层很深层的情绪的时候，会瞬间逃跑掉的，类似这种。所以呢，在接下来新的一年，这3点我帮大家列出来，目前集体意识比较容易没有办法平衡的太好的一个事件跟现象，我觉得大家都可以觉察跟思考看看自己在这3件事情上面此刻做的怎么样。无论你现在状态如何，宇宙就是会针对这3件事情帮我们大量的清理。你不用马上去评论说我没有这3个问题， No No No， 我以前也觉得我没有这些问题就来了，大家都觉得自己没问题。真的，我觉得有觉知的人某种程度也会陷入一个误区，就是
因为很有觉知，所以就算有问题也都会说服说我知道啊，硬撑对啊，我知道啊，我知道我有问题，可是我有觉知知道我有问题啊。所以呢有些时候知道就像我刚刚讲的，知道还不是最重要的，要去做，而是你真的活出那一个状态的时候，才真的有在这样子的误区里面跳脱出来。没错，所以不用马上为自己评价说我到底在这3件事情是不是还没有修完还是怎么样的，宇宙会给你答案。你接下来的人生轨迹会告诉你答案，该要让你进步的就是会进步。就像我刚刚讲的也许界限的议题就是有 level 1到 level 10啊，那也许你在这一个维度跟这一个等级里面你已经学完了，你很棒，比一般人都还要好了，你就是那种10%的灵魂。可是呢走到 level 10的人也许是0.0000001%的灵魂，我们也许还不是在其中。所以一定在这个人生的道路上，你一定每天无时无刻都在进步，然后在同一件事情越来越进步，越来越进步，越来越进步，一直升级。没错没错，但我们接下来就会重点升级这件事情。 OK， 那我们集体意识的能量呢，我们会从受害者叙事变成主权叙事。对，好，为什么是主权叙事呢？我等一下也会跟大家聊聊关于星象、易经跟宇宙能量层上面的运作。关于主权与意识这件事情，真的会是在接下来这几年会慢慢展开的东西。所谓的受害者叙事是什么意思？就是受害者情节嘛。呀，没错没错，也就是说你可能会觉得是别人的错，就是别人怎么样，所以我才被害成这个样子。原生家庭啊，社会结构啊，或者这个世界就是太坏了，就是因为都针对我。对，这个世界就是没有要放过我的意思。有这些想法其实真的都 OK 的，只是你看所谓的主权叙事会变成什么样子，我来跟大家分享看看。所谓的主权叙事会变成是我知道我在哪里受伤，但我选择怎么回应，跟我为我的人生负责。就是我不是要去否定，的确这些很多的事情它就是跟你的原生家庭有关，它就是跟这个世界太坏了有关，它就是跟那个人就是烂人有关，对吧？可是最后你要去锚定自己的能量状态会是对 OK 我就是受伤了，但我知道我为什么受伤，而且我受伤后我就是要往前，而且我受伤后我依然可以选择我要怎么样子回应。当我们有这样子的转变的时候，你会发现接下来在人际关系的沟通上面，你不会一直想要解释自己，你不会一直想要去讲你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情，然后经历了什么，更多的事情是讲完后你会开始有解法，而且你真的会往那个解法前进。你们能懂这个概念吗？不懂。什么意思？好，那我举一个我最近我朋友身上的例子。很多朋友恋爱脑朋友身上的例子。那我前几天跟我姐妹聚会这样子，本人交友非常的广，我也有真的是执迷不悟的朋友也会来找我聊天。然后这个执迷不悟的朋友非常的可爱，他就是跟我分享他最近生活的状态啊，感情的状态啊，工作的状态。那讲完之后呢，他知道怎么办，我在这个过程当中好痛苦然后呢，那身为姐妹能干嘛？要么就是陪他骂一骂，要么就提供他解法，对不对？我们2个都做了骂完之后给他解法，但那骂是陪他抒发情绪，不是骂他啦，因为他现在就很脆弱，脆弱人需要的人就是有人陪他一起骂一骂骂完之后就提供他解法。然后他很可爱他就说我也知道这个解法是对的，我要往那个解法前进，可是我现在的感觉就很像是前面有一个坑，我就是想跳下去，就很像执迷不悟是怎么样呢？他知道也许最棒的解法就是现在离开，最棒的解法是保持界限，勇敢的说不，对吧？这不外乎都是我们大家人生遇到问题的各种解法， 对不对？可是呢，他哪怕知道解法，但他都觉得不然我就受伤看看好了。尽管我就想说你现在不是已经受伤了吗？他说还没有完成就是一定要痛到不能再痛为止然后我就跟他讲说我们今天对话到这里结束白聊了对，我就说我觉得我们今天对话差不多了，我也要洗澡跟睡觉了因为再继续这个话题已经没有意义了。那很多人就问说月月我好像也是这个情况怎么办？我最后给这个姐妹的一句话，我就是跟她讲说有些人他的确
是需要经历这些东西，然后你经历完之后你才会真正的蜕变跟重生，因为人就是有这股倔强啊。我也有跟他讲，这其实跟你的原本的生命蓝图有关系。有些人他此生来到这个地球，他的灵魂设定就是别人跟他讲那个火会烫，他就是要摸一遍，一定要自己经历过，我要亲身体验。对，这个亲身体验都很棒，非常非常好。可是这个亲身体验过后，你就一定要重新问自己，还要再一次吗？而不是过后再来一遍一直重复我觉得重复的去经历同样的痛苦，这个就是被虐自虐，那个已经是这是真的虐到一个不行。这个就会来到我们上一周讲的业力循环这件事情了。有些时候要不要跳脱自己的业力，都还是自己的一念之间，离不开那个业力了。没错，所以呢2026年简单来讲，它一定会一直推进你去开创真正属于自己新的版本的人生。所以主权是什么？我要开创到新的版本，前提是我要知道我要什么啊，对吧？为什么我会成为一个被害者的叙事形态的角色里面，把自己关在这个角色里面，就是我不知道我要什么，我只知道他让我受伤了。可是我要成为什么我不知道，所以把主权拿回来有个最大的事情，就是我因为透由这个伤，我终于知道我要什么。就像是我前几天嘛，大家都知道我离开了我的上一段感情，那我接下来要什么，现在非常的清楚清楚到一个不得了，我终于知道我要什么了。所以我把我的主权拿回来，我未来在面对新的人际关系、新的相处的时候，我就可以很清楚知道说我要什么，我不要什么。所以我不会轻易的妥协，轻易的去觉得说不然相处看看啊。其实有些事情你够知道自己要什么，你一开始就知道了。就再举一个最简单的例子，就是你今天在点餐的时候，你是一个不吃辣的人，上菜的时候你看到有辣椒在里面，你会说服自己说可能没那么辣吧，吃看看呢，对不对？这是人类的惯性。可是一个有界限，一个终于知道自己要什么，并且在这个事件里面尝到苦头的人，也就是说我以前就是觉得有一点点辣椒应该不辣，然后结果吃一口辣的要死。你有这个生命经验跟记忆的时候，其实再一次上菜的时候，哪怕辣椒只有一点点，你都会知道，我知道它真的会辣，虽然辣椒只有一点点。那个判断，自我判断的模式真的就是在那一念之间，你要不要妥协自己的原则的一念之间。所以原则界限会是在新的一年我们开始要养起来的东西，也是2025年一直在淘汰的东西。所以2025年我们经历这么多事情，其实都是为了要让我们知道我们到底在干嘛，跟我要什么。那主权意识拿回来的时候呢，你的灵魂的合作关系跟这个世界合作的运作模式也都会大大的改变。你看一个真的把界限设立出来的人，他会有什么样的改变啊？活得更自在了吧。好，我来跟你们分享你会发现这2年业力的关系一直在发生吗？或者是有很多灵魂伴侣都会来撞醒你。今年2025年很多人要么离婚要么分手，也是蛮大量。当然幸福的人也很多啦，幸福的人也很多，只是我自己在看我自己身边的人，我其实真的也有一个很明显的感受是，大家真的都在透由关系去瓦解很多的信念，而且关系是最痛的。因为关系是什么？我花了时间精力，我跟你有美好未来的想象，友谊也是然后突然啪瞬间没了，瞬间抽掉了。那种抽掉其实是非常非常非常痛的。可是也正因为这一些冲撞，2026年的我们对于爱的理解也会不同。会是什么样呢？很多人都会问说，你们觉得爱是什么？当然每个人对于爱的理解都不同，在不同的阶段对爱的理解都不同。那2026年呢的爱，它会围绕在一件事情，是不是你开心我开心我们可以生活相处在一起，我们不太会吵架，或者是这一些比较浅层的概念去评断这份爱了，而是我们有没有深度交流的能力。好，深度交流能力怎么？你看很多人在选朋友跟选另外一半的时候，都是用我们也不太会吵架我们生活习惯差不多价值观差不多然后或者是说我们玩在一起的时候很开心，这些东西来评断，好像这一些没有冲突的平静感就是一个关系的健康指标。我不会说这是错的，
可是不够深度。接下来2026年大量的灵魂再去唤醒我们内在的需要，所以你要的已经不是表面上的和谐了，你要的是这一个人能不能帮助你成为一个更好的人，可以共振的人。没错，所以爱的关系会变成我们能不能一起生活，能不能一起成长，能不能互相尊重彼此的主权。好，再次强调，主权是什么？主权是这个人很知道自己要什么跟不要什么，对自己有足够清楚的认知跟明白。明白只是第一步哦，你看我要把它复习哦，明白只是第一步，而是他真的活出了那个样子。可是真正能够活出自己想要什么的人还不多。好，举例来说，这个人他可以说我想创业，我想要给家人好的生活，我想要成为一个什么样子的人，我想要成为一个有影响力的人，叭叭叭叭叭，很会讲，对不对？非常会讲。可是去看他真的成为那个样子了吗？真正有主权的人是他真的已经一步一步真的往那个轨迹，为了你想要的方向而去前进。对，而且那个前进不单单只是我真的成立一间工作室，然后我真的开始了自媒体创作，而是当他在面对压力的时候，面对自己内心的脆弱的时候，面对那些最灵魂暗夜的时候，他有没有能力度过？他有没有能力陪伴自己？他有没有能力去在那些极度悲伤的黑暗状态的时候依然相信自己？如果当你在往前的同时依然可以面对内在的这一些震荡的时候，那你真的会是一个非常非常有主权意识的人。所以我觉得这段话不单单是审视你现在的人际关系，同样也在审视你自己，审视你自己，说你是否已经也在这样子的状态路上，还是大部分只存在认知而已呢？我知道我会成为这样的人，但是每当要往前的时候早起做不到，可能外在条件有一个冲击的时候，就是没关系，就妥协了，退后了，这些东西都是一个还不够成熟的状态。所以接下来大家就会一直在去扬起这样子的自己跟内在的强大，然后去吸引那一些同样状态的人。所以2026年会也是一个淘汰很快的一个状态，因为你看我想要跟你真正做到，它需要一点时间，宇宙一定会给你时间。那个时间的这个过程当中，宇宙没有看见你的努力的时候，没有看见你的真正往前的时候，它就会淘汰掉。接下来活的落地就是这个样子你真的能够落地的话，那你就是真的强到一个不行。所以呢，你会发现不同状态的人会有完全不同他接下来要经历的人生轨迹跟模式。所以呢，接下来宇宙也会有不同的分层，我们来讲讲宇宙会分哪些层咯。OK， 2026年呢会出现3种状态的人。第一层就是刚觉醒的人，还是会有这样子的人哦。刚觉醒的人，他的状态就是还在整理自己的创伤，还在整理自己的情绪，看见自己的脆弱，跟还很需要大量的安全感跟支持。他可能是焦虑型的人，可能是回避型的人，他还没有办法给自己足够的安全感，但至少他已经开始在往内探索跟发现自己的路上了。那第二种人呢，就是来到整合期的人，也就是说他终于可以用觉醒的高维意识去看待生活周遭发生的每一件事情。他开始能够温柔的对待自己，他开始能够主动的调整自己的人际关系、工作节奏，也会开始想要去尝试新的状态的自己，透过创作的方式改变自己生活形态的方式，然后开始去把这一些新的自己找回来跟活出来。那第3个阶段的人呢，会是能够承载更庞大力量的人，也就是说他会开始有影响力，他会开始给予出去，创造出去，把自己的所有生命经验变成一种服务，然后去帮助更多的人，而不是一个标签。所谓的标签是什么？我相信每个人可能身边一定都有一些朋友叫做恋爱大师，对吧？谈过很多恋爱，所以他生命经验很多，对不对？可是这个恋爱大师，如果你真的把你的生命经验整合成一个可以帮助别人的系统、服务、教学，恭喜你，你从标签是什么？就是我真的有很多经验，身边的人都知道我很有经验，到我真的可以把经验整合出去，那是完全不同的阶段。
就很像是你可以完成教授出给你的考卷考100分，不代表你可以成为教授，对吧？从可以完成教授100分考卷的学生到成为教授，它是一个很大的跳跃跟很大不一样子境界的一个状态。如果你觉得自己其实有一些真的蛮擅长的事情，你真的可以帮助身边朋友的事情，然后真的变成教授级别的话，那你在2026年会活得非常的丰盛跟顺流。那没错。所以呢2026年接下来的集体意识的方向，它其实我会说，如果这2年是让人类集体醒来，那2026年之后是我们第一次真正的问自己说，我要建造一个什么样子专属于我的世界呢？也就是说，醒来，大家的醒来不外乎就是跳脱体制，跳脱框架，社会框架，对，跳脱别人跟你说你该干嘛。好，你跳脱了，然后呢，你要去哪？对啊，要去哪？那个世界也许还没有诞生，2026年就是创造这个世界很重要的开头。所以呢，很多人都会说，你看00后的小孩子来整顿职场的嘛，对不对？那你会看到00后的小孩，他可能很会在职场说不，职场上说我不要，跟我的界限在哪里，跟好该下班就会下班，那你要我加班，那不好意思，你就是要付我加班费，就原则性非常非常的强。那很多人就会说啊，你们这样子性格的孩子之后出去找工作会吃亏啦，什么什么的。的确啊，因为如果你不服务于权威，那你要服务什么？这个世界上那些权威以外的世界还在被建构中，对吧？接下来这个权威以外的世界会慢慢被建立起来，而被建立起来的时候，那一些觉得你们这些草莓族会吃亏啊，那个吃亏就不存在，因为新世界已经被建立起来了。如果这个世界无法容纳我，那我就创造一个属于我的世界，一定有可以容纳我的地方。可是现在只是还是一个瓦解阶段跟创造的开头，所以为什么我要很鼓励大家，如果你觉得你内在有可以给予、可以去创造、可以去付出的东西，就去打造这个世界。因为这个世界一定不是只有你想要打造那一个世界出来，但如果我们大家一起共好、共荣、利他的去打造这个世界出来的话，那你不觉得接下来那一些你不舒服的价值观，自然而然反而会被这个世界淘汰吗？所以大家可以好好的去锚定说，接下来我们2026年的能量要如何把自己放在正确的位置。OK， 那我们来聊聊为什么2026年会有这样子的变化好了。2026年呢，我们从星象层来看，大家一定都听过嘛，为什么会有这些瓦解，会有这些变动？其实在星象上面大家都知道，冥王星要完全进入水瓶座了。大家听过这段话吗？好像有听过，但你们知道这个原理到底是什么吗？不知道。他说冥王星的哈，你说什么？每个月都很多星飞来飞去嘛。对，每个月有很多星飞来飞去，所以我来用我的视角来跟大家聊聊这件事情哦。明年除了冥王星进入水瓶座之外呢，我们还要进入12生肖的马年。我终于要讲到这件事咯讲了45分钟好，马年之外还有什么？我们在我们的易经上面又经历了离卦，好，你们不懂没关系，我等一下会慢慢的讲。所以呢，好，我来讲讲冥王星完全进入水瓶座的时候，冥王星是一颗什么样子的星呢？我跟你们讲哦，有关于冥王星，或者是说我刚刚讲的那些东西，为什么会是这样子的能量？它其实要讲到蛮多有关于更深层的东西，包括因果论，包括事件同步性，包括很多很多的原理。我之后有一集可以来分享，就是为什么冥王星有这样的能量，为什么水瓶座有这样的能量，为什么离卦有这样子的能量，我之后可以花一集来讲讲这些能量背后的宇宙法则是什么。但现在呢，我就只是先跟你们说，对，冥王星就是有这样的能量OK， 你先这样理解，然后我就会出一集为何，那个背后的源头跟结构到底是什么。 OK， 冥王星它这颗星走到哪里，那个地方就会发生很多结构性不可逆的集体转换跟瓦解。我可以跟大家讲一个故事，冥王星这颗星会被发现的时候，它其实也是一些历史背景啦，然后就是包括那时候世界大战的时候，冥王星也坐落在一些特定的星座上，世界大战也经历了一个集体毁灭跟集体恐惧跟集体黑暗的东西被翻搅出来的一个状态。
所以冥王星它后来就是被占星师长期的去观察冥王星，就发现冥王星这颗星它其实会带来一些系统瓦解，很潜意识的问题就会浮出水面，而且浮出水面之后会重组那个东西的结构性。所以冥王星其实是有这样子的能量特色的，所以它很像是照亮那一些你怎么样躲都躲不了的光，就很像是你看哦，这个是你，然后有一股很强烈的光，你就已经躲到角落了，你看哦，好，我躲在这里面，然后就有一个光从这个角度这样子射进来，那我在找我的手机的时候，我就可以马上看到，我手机在这里耶。冥王星它的特色就是这样，它是全方位无死角的把你的灯照亮所有你不想要被看见的地方都会被照。没错，而且它的光超爆大强强到一个不行，所以它会强迫你诚实，而且它的能量特性是深层又缓慢，它会慢慢的这边照一下那边照一下，因为它有纵观世界的能力嘛，所以他就知道你在躲在躲啊，然后他就会想说好，那我先照一下你，再照一下你，再照一下你。所以冥王星它的能量真的就是有些事情有些真相在他面前是完全会被浮出水面的。好，那冥王星要进入水瓶座嘛，水瓶座的是什么样的能量？你们对水瓶座的理解？怪啊思想最怪了，外星人。没错没错，你看到水瓶座的季节，在以前地球还没有暖化的时候，水瓶座它在2月对不对？1、2月的时候，1、2月其实就是寒冬的结尾，然后春天要即将来了，对不对？那在这个寒冬的后期，然后春天又还没有来临之前，它其实就是一个寒冬，它是不是会让很多农作物没有办法生长？可是春天又是一个气候很稳定，然后阳光、空气、水都很和谐的一个季节，所以它就是在那一个中间，所以它会把旧的循环瓦解，然后让新的生命周期慢慢开始诞生的一个能量。所以呢，水瓶世代呢，它是一个帮助我们去推翻、重生，然后发明一个新的制度。就很像说什么，大家会说水瓶座人很怪，就是因为本来是我的东西都已经没了，那我就只好开创新的懂吗？就我的农作物都被冻死了，那我接下来往前，我能怎么办？往前，我不能再靠以前的循环的逻辑去往前了，而是我真正要开创一条新的路。所以为什么水瓶座就是好像古灵精怪，然后不按牌理出牌，然后上一秒这样下一秒这样，因为在他世界里面没有规则，他只有打破规则的份，而且他打破规则之后他也会发明新的制度，所以水瓶座有自己的世界观而接下来地球的周期就是在冥王星进入水瓶座的状态，所以你可以想想看，冥王星进入水瓶座，那他们会如何合作？打破旧观念对，冥王星会彻底的瓦解重组一个事情，然后呢，水瓶座它会去中心化。水瓶座你看每个人都有自己各自的，他会创造出自己的世界观，对不对？也就是说没有什么规则可以框架他的东西，所以所有东西个体会觉醒，然后未来架构会慢慢被重建，然后它会打破阶级，打破权威，然后重新站起来。所以接下来2026年的能量不会有人关心你有没有成功，而是他会关心你说你有没有做自己。对啊，因为在水瓶座的世界里面，成功好像是一个模板标准化的东西，没有，在他的世界没有标准化，他直接给你去中心化。你认为的成功是什么？你想要的成功，你会觉得你成功的最大的前提不就是因为你觉得你成为了你自己吗？所以未来成功绝对不会是我们要追求的，我们真正的能够不被旧的制度瓦解，每个人都可以为自己发声，不再依赖单一的权威，这些东西会是2026年会开始展开的东西。你们觉得这个世界会怎么样？会非常好玩你觉得这世界会怎么样？真的是天翻地覆对啊，天翻地覆，大转变所以那些还活在旧有规则框架的人反而会比较辛苦一点点。所以呢，拆掉旧的系统又在建立新的系统，这个组合就会带来大公司体制跟阶级制度的重新洗牌。个人的影响力会大于你的头衔。你看，我是某某公司的总裁，你现在听到总裁这个字，你是不是会觉得说你好像随便开个公司就可以当总裁了？好像每个人都是 CEO 啊，因为大家都在职称都可以自己定了。对，职称好像已经不是很重要，可是以前的人是很在乎职称的。你现在年薪多少啊？你现在做到主管了吗？然后你现在怎样？过年要到了又来了那个亲戚们开始在回想了。对，你们前天有看青青的现实动态，那时候他阿嬷就问他说
你男朋友是做什么的？然后青青就跟他阿嬷说他做他自己。真的假的？对，他阿嬷就问他说你去台中找那些朋友是要做什么？然后青青就跟他阿嬷说我给你电话，你自己打电话问他们。现在都可以这样回了，是已读乱回。对，然后对，好有趣哦。然后他阿嬷就是在开车，他全家出去旅行嘛，然后阿嬷就比较没有耐心，然后阿嬷就说怎么开了这么久还没有到？然后青青在开车嘛，然后他就跟他阿嬷说阿嬷下个路口换你开。你开比较快。你有意见那你就来当那个解决问题的人。对啊，话那么多。就类似这种，我觉得这个世界蛮需要一些已读乱回的能力。对，所以如果大家接下来要迎接过年的时候，你们也可以展现自己明年可以来试试看已读乱回的能力。所以呢，你会发现很多东西，那一些你的身份认同也会大于你现在可能物质上拥有的职位、你的薪资等等的。那如果在我们个人身上，它就会变成你会开始知道，我不想要再用这个身份去活了，就好像我是主管，那我就应该有主管的样子，类似这种。因为身份是一种集体意识的投射，他会觉得说你今天当主管你就应该要如何，可是你会开始发现对，我是主管，可是也不代表我应该要如何了。对啊，因为我原本也不是这个样子啊。对，所以你会开始去思考，你要为这个身份而活还是为自己而活？你要为了靠这个制度吃饭而妥协自己，还是你想要用自己的方式去贡献？你要跟同频的人相处，还是在一个你其实根本不快乐，可是大家都觉得好像很棒的环境下面很努力的往上爬？这些东西都会开始动摇你。2026年会是一个站在哪个位置比努力还要重要的年份。你的自我身份认同比你努力想要成为一个样子还要来得有力量。所谓的身份认同是什么？举个例子来讲你看过年要到了嘛，你的家人可能会问你说那你现在工作做得怎么样啊？你能知道他其实潜台词是想要问说你能不能把自己养活，你过得好不好？你过得好不好？但是很多人其实就会活在那一个养活是很重要的事情，或者是说我要活得不让别人担心是很重要的事情。那身份认同就是会变成有人问说你好不好的时候，你可以很诚实跟他讲说我不好，但是我知道我在干嘛，我经历了好多的事情，可是这些经历好像都在告诉我些什么。如果你的回应不单单只是回应表层，而是回应深层的时候，恭喜你，你会发现你真的会松了一口气，因为你的意识形态不再是想要努力成为别人认可的样子了，而是你就是很自在的活出你自己。那个自在的感觉你就可以知道是松的，是舒服的。所以为什么在亚洲的集体意识好像团聚是一个压力你看我们西方洋人在过圣诞节的时候，他们是真的就是会庆祝圣诞节。那当然还是我相信也有那一些过度的关心没有界限的行为出现，可是你会发现东方的聚会我们都会把这个当作迷因笑说哈我们要如何对付长辈对啊，西方不会对付长辈，他们就是一起 party， 然后我们一起来玩一些很好玩的东西，然后年少到长辈我们大家都可以聚在一起，然后玩好多好多的那种圣诞节活动，你就知道的确不同。我们要瓦解的东西很多，这也是我们接下来有得忙的地方的。那我们要来讲讲马年大家都知道12生肖又结合天干地支，我们每一年马年能量都不同。那今年的马年呢是丙午马年，你们完全不懂没听过对不对？没有，我真的好想我以前是学八字跟易经的好，在八字易经里面来看呢，丙午马年，我先讲丙是在所谓的天干地支是什么样子的能量。好，原理大家不一定要知道，还是大家想知道原理？好啦，我跟你讲一下原理啦。好，跟你们讲一下原理。丙是什么呢？丙火的能量呢，它的本质其实就很像，就是古人发现每当来到丙火的时候，很多事情就很容易被摊在阳光下，跟冥王星能量很像。什么都一样啊。对啊，学能量学最好玩的地方就是你看似在讲不同的东西，它都在讲同样的东西，而且共识性的都发生在同一个时机点。所以我才会说我之后有一集就再来讲一下为什么这些能量会在现在被这样定义，跟为什么有这么多共识性发生。不论你愿不愿意，丙火的能量就是所有东西像太阳一样照亮，显现不隐藏，真实的动机都会被看见。
那午，你看午哦，午是什么样子？我们地支里面的午，中午的午，50，对，50是一个什么样子的状态？阳气很强的时候。你看哦，50是太阳在正中间，对不对？所以它没有阴影。所以阴影面变很少，太阳最高，影子最短，看不清的东西变得更少，对不对？你看哦，我在这个角度，你可能影子会变得越来越长，大家知道吗？就是太阳往下的时候，因为光照的方式，所以影子会越来越长，越来越长也是面积越来越大，对不对？所以呢，50是没有任何阴影的时候。所以你就可以知道50的能量不是冲，是你已经没办法假装你看不见它了，它就是摊在那给你看见。所以又回过头来了，接下来的丙午的能量是什么？也就是说呢，丙它又是阳火，有分阴火跟阳火。好，我之后再来讲你们两个怎样。那台湾人这一对占星学还比我觉得可能跟世代还是有差啦。就是我相信我讲这些长辈，就是会比较知道，年龄比较大的听众应该会比较明白，或者有接触八字易经会比较明白。然后新世代的孩子就是比较知道星盘。对 ，OK， 马年呢，它又是阳火年，也就是说太阳意志力显现看得见，没有办法影响，就是天上的火，又加上地上的火。50又是火的极盛之地，它代表着行动、推动、速度、热情。马它又是移动速度很快，很自由，很有方向感。所以呢，丙午的马年呢，在今年的时候会非常非常非常的冲。那个冲不是说我会一直变动，比较像是哪怕你想要展现假的自己的时候，你都会内耗到一个不行。可能以前你可以装，我可以装的不快乐，我装个1个月、2个月、半年、1年。但是呢，在新的一年没有，你装不了，它只会让对的东西加速发生。哪怕你想装的时候，你的业力隔天就会来。这么快？就是这么快，就是这么快。可能以前因为能量不一样嘛，那以前可能你装好业力，可能半年后才会来，1年后才会来。没有，你装没过多久就来了。在这一年，它只会让真实的自己往下走，因为马只会加速在真实的事情上面。丙火年的马。丙午年的马只会加速在真实的事情上面，所以马想冲，可是他发现这条路不对呢，你确定吗？所以那一只马就会知道这条路不对，它就不会往前。这只马不会跑在根本不是你要的路径上面，可是只要是你对的路径，真实的、内在的、显现的、对齐的，它就会加速前进，跑得特快。所以简单来讲，2026年又加上马，你最好好好听你高龄的话。怎么有威胁的感觉？高龄跟你讲啥就做啥，这就是最大的警告了。OK， 你也可以不做，但你的马就动弹不得。然后你知道吗？你只要活出装出来的你，那只马就一直撞墙。悬崖勒马，对，它就像是被关起来的马，就是我想前进，可是前面不是草原让我跑啊，前面就是个栅栏，是个断崖，我下去我就知道我腿会断了，那我不跑。那你就会发现，有时候推你往前的是停滞不前的你，会让你感到极度内耗跟痛苦。所以如果你在新的一年发现我为什么还是停滞不前，我为什么成长速度很慢，我为什么还是有一些东西好像一直卡在那，然后一直没有进步，因为你的马现在被你关在笼子里。那当你感觉到自己停滞不前的时候，你就知道你没有活出真实的自己，你还在用假我在面对你的人生。那我的假我是什么啊？什么的？那有的你好好去找到答案了，这就是生命有趣的地方。OK， 所以呢，这一年很容易对不对的工作突然很没有耐心，因为很火。非常的火，然后对不对的关系突然很清楚，你就突然觉得说这不是我要的，真的不是我要的。然后呢，对拖延很久的事情会突然有种我非做不可的原因。你的动能也会变很强，在新的一年，所以是好事。可是太阳轮会开始会活络起来，会哦。但是今年的马年不是让你跑得很快，是让你跑在你该跑的方向。跑对地方，对，跑对地方比较重要，所以锚定自己就很重要啊。那在易经的层面呢，我们宇宙能量周全不同的卦象嘛。好，那在今年呢，我们走的是离卦加乾卦。乾坤的乾，乾坤的乾，我刚想说，乾坤的乾，乾坤的乾，没错。好，那我们来聊聊离加乾卦是什么样的东西。好了，
OK， 离卦的卦象你会发现它是外实内虚的，中间是空的。离卦的卦象是外面是实的，可是中间是虚的。好 OK， 那离卦的卦象它其实有一个最大的特色，就是外在很清楚，就像是你这一栋建筑物钢筋水泥都建好了，对不对？可是建好就代表说这个屋子能住人吗？没有，没家具怎么住人？对吧？没有这些植物摆设灯怎么住人？对不对？可是以前的人他们真的只在乎钢筋水泥好了就好了。我可以有一栋房子，但是我内在不快乐。我可以有一栋房子，但是我不需要活得精致。我有一栋房子，但是我贷款很多。对，类似这种。好，这个形容词比较准确一点点。对，真的就是我有一栋房子，但是我贷款很多。可是你会发现，现代人他们在对待房子的方式是：我宁可租房，可是我要把家里打造得很精致。我宁可帮你装潢别的房东的家，但是我也要我租这个房子，我住进来是精致的。就是我想要的样子。对，这就是接下来新的集体意识了。新的集体意识就是这样，我更在乎我内在拥有的东西，我更在乎我的生活品质，我的质感好不好，我更在乎我内在的那一些动能是不是饱满的。可是能够在乎这些小细节的人，一定都是内在很清楚的人。他知道自己要什么，他知道我值得过上什么样的生活，所以我不妥协这一些好像看似我在帮别的房东装潢的这个行为。你看这个行为其实是很多人无法理解的。对啊，但真正懂的人都知道，哪怕是租的，我都要精致的生活。OK，也就是你内在是很饱满的。在这个离卦的状态，它其实也代表着火的能量。那这个火的能量，你看又对应到了。对啊，又是火了。所以呢，它会对应到什么样的事情呢？你会发现你会想要活得更对齐自己，你也不想要再骗自己了。懂我的意思？因为我内在就是值得这么饱满这么精致的状态。OK， 另外一个又搭配乾卦。那为什么要搭配乾卦？乾卦的能量源头是来自于天的，无法理解对不对？我之后再录一集讲这个。它代表着创造，它代表主动，它代表着承担。所以呢，其实古人就有意识到，每当乾卦出现的时候，就代表人类意识成熟，然后为自己的人生负责任跟选择负责任的时候，又回到主权意识了。有对应。没错，当你的意识成熟的时候，你就会为自己的选择负责任，而不只是又活在我懂，但我的生活还是一团乱。而是我真的能够，不是权威哦，不是说我要这个是我的，那个是我的，这个是我的，不是的，而是我要适合我的来到我身边，而不是我全都要。所以呢，以前不是说什么小朋友才做选择，大人全都要 ，no， 你会发现在这2026年开始，全都要的你会很累。所以你要的不是全部都是你的，而是你要的是适合你自己的。可是训练那一个适合自己的判断能力，就会是我们要去练习的东西。所以在这个离卦跟乾卦的结合在一起，就会告诉你说，他要你的不是一直往前行动，是让你不要再骗自己了，去分辨自己要什么，看清自己要什么，明白自己要什么，觉知自己要什么。然后呢，当你的创造主动自我定位回来，我为我的人生负责的时候，那你就会知道，我看见真相，我在为我的真相而行动，我在为这个真相负责。所以2026年第一个会再慢慢浮现出来的东西是，我不是不知道我要什么，只是我不敢选择。我不是没能力，只是我不想承担。对，我不是没方向，但是我不想失去安全感，因为好像换一个路，我就会觉得又是一个重新的地图啊，去选。不好意思，那2026年就是来问你说，你都知道答案了，那你要不要为自己站出来？要不要？勇敢选择，要不要呢？所以呢，2026年不是逼你更努力，而是逼你更诚实的一个蛮重要的能量阶段。我也很期待我跟所有人都一样，我们会如何迎接这个新的一年，逼我们诚实的一年。我相信在2025年的尾巴，大家已经都有开始在感觉到这个东西了。那接下来就会是一个更深层的开创了，你们期待吗？期待感觉很好玩啊。没事，不会比今年再更差了吧？不会。那就好。但是那个不会，我觉得也是今年的磨练，已经让我们知道不诚实面对自己有多惨了。所以你知道不诚实面对自己的代价是什么？就是痛苦啊。那就像我前面讲的嘛，你就痛过这个苦了，还想再吃一遍，你就是自虐。又要没苦硬吃。对，反正现在我就很清楚知道了，我不要再吃一样的苦了。
然后接下来当我越清楚知道我要干嘛，那我们就只会在对的路上奔驰着。OK， 好，所以呢，祝福今天聆听 Podcast 听众的大家，让我们知道说2026年是一个需要你站出来但是不需要你硬撑的年份，希望你可以在这一年之前慢慢把不属于你的责任跟你认为要去承担的东西放下来，然后把真正属于你的方向留好。那宇宙加速的时候，你站在对的位置跟选择上，你就会跟着这个宇宙真正的顺流。OK， 那我们来抽一张卡牌来给聆听这集 Podcast 听众的祝福跟指引。我们来抽那个现代涅槃神谕卡，这个是我人生第一副神谕卡哦，真的它是跟着我最久的神谕卡牌，然后我最近有点很久没有抽它了，然后它应该今天被拿出来很开心。我之前有帮它取一个名字叫什么？对不起我忘了太久了。晨晨应该还记得，因为晨晨很喜欢这副卡牌，真的对，那他每次来找这副卡牌的时候都会喊他的名字说啊，就很可爱。然后你不记得？对，好，我记得叫一个拉不是对不起啦，忘记你叫什么名字了。OK， 抽这张 Awareness， 好棒哦！跟大家分享，其实你看 Awareness 这张卡牌，其实真的要告诉大家说，你真正要去有觉知的看清你现在的能量角色跟定位了。这张卡牌就是要跟大家讲的。这张卡牌其实要跟大家讲的事情是，它要你去觉知，可是觉知不是要你想很多。给大家一些方向，就是每当你想要在觉知跟觉察一件事情的时候，你其实可以问自己简单的3个问题。第一个问题是，你现在在做的选择是出于真实还是恐惧？你们在新的一年都可以一直在问这个问题。好，第二个问题是，你留在这个关系里面是出自于爱还是习惯？ OK， 第3个问题是，你说你自己准备好了，是真的还是在安慰自己？你自己会知道答案。OK， 也许真的成分40%，安慰自己占60%，不会说全部100%，对，不会说全部100%，可是你可以去看那个比重，恐惧的比重多少，真实的比重多少。Awareness 是诚实，也就是诚实的好好的去面对自己，不是有或没有这么极端而已，而是有的话多少 %。 那当你对 % 有一个更新的认知的时候，这其实就是真正更深层去看见自己的一个小小的工具，与大家分享。OK， 所以呢，你们大家可以看到为什么 Awareness 在上面要有一个三角形的图案。其实呢，觉知它就是一个把自己放在三角形正中间的一个状态，你的视角是没有盲点的，而你的视角又是多面性的，站在这个三角形的中间，它就是你的觉察点，你可以看清所有的事情。而在这个牌面的人物上，你会发现他在感受，他没有恐惧，也没有逃避，也没有反抗，而是他在把自己沉入在这一个思考当中。我觉得这张卡牌也想跟大家讲的事情是，每当你在陷入一段矛盾的时候，你就像这张卡牌的男生一样，静下心来，在这份情绪里面，静下心来，在这一份事件里面，当你静下心来，不逃避，而是真实的去看见跟陪伴自己的情绪的时候，真相才会慢慢的浮现。 OK，所以祝福大家在新的一年，你们已经过了最混乱的阶段了，那现在要做的不再是去想为什么我要经历这件事情，不是，而是站稳站稳站稳，不是继续挖你的痛点，而是适时的设立停损点，知道什么时候该停止，知道什么时候该往前。 OK， 所以呢，觉知不是要你完美，而是停止去创造更多的恐惧给自己。当你真正看见自己在做的选择，人生就会自动开始调整咯。祝福你们。所以呢，恭喜大家迎接新的一年，然后接下来新的一年真的只会越来越好。也谢谢在过去1年陪伴这个频道，甚至是有些人是从没有人是麻瓜这个频道就开始跟着月月的声音一直到现在，然后也要跟你们说谢谢。那接下来呢，我们淼淼的能量疗愈学院也会有非常非常多不同的活动在新的一年发生，然后我自己很期待，因为会有跟过往完全不一样的形式，然后接下来也会慢慢的去跟大家共鸣跟共创。 OK， 大家听到这一集的时候，我来工商一下我们在1月24号的时候，在台北艺术中心有办一场有关于马年的新年派对。我们邀请30位已经觉醒的地球玩家们来到这个空间，跟着我们一起从下午到晚上有一个仪式，无论是从一开始的把所有玩家们聚在一起能量交流，到显化版，到我们做声音疗愈，然后再到最后的火能量的仪式，
式，会是一个帮助大家开启新的一年很棒的一个聚会。那报名表单呢都已经在我们的资讯栏，所以有兴趣的人大家都可以上去看看。希望我们可以在今年的启动之前跟大家有一个很棒的互动跟疗愈。那我也跟大家分享今年月的行程，已经确定的行程，我知道大家可能会好奇，我们所有的资讯都会放在我们的官网上面，然后包含我们在今年4月的时候在尼泊尔有办一场颂钵的旅修，在今年5月的时候月还会再去一趟澳洲开课，然后在今年8月的时候会去雪士达山办10天的灵性旅修，然后在今年12月底的时候也会在清迈办灵性的旅修等等的，所有这些资讯会一直不断的更新，然后我们都会在我们的官网上面跟大家分享。所以如果想要知道淼淼能量疗愈学接下来有什么样子的活动的话呢，请上官网，在这里有所有你需要知道的资讯。 OK， 那我们之后就下集见咯。你不是一个人玩这场游戏，祝福你今天在地球玩得开心，大家拜拜，拜拜。